看不到女人呢？随着这个音乐声响起，然后他们都聚在这里，好像都从家里纷纷赶往这里做祷告。有少数几个游客，还好不止我一个人，吓死我了！看，四面八方的男生都聚集在这个地方。不是出汗的，是涂的防晒显得油。今天碰到周五，他们的礼拜日好像就跪在大街上祈祷。街上全是男人，没见到几个女人。好晒呀！哈喽维西那个奶酪。嗨 ，hello， 这是我在马来西亚遇到的印度朋友，嗨，很高兴认识你。现在有2个印度朋友，他们要送我去我来的地方，因为我的因为我手机没网。